主料粉丝50克，辅料油盐豆瓣酱一勺，杭椒一个，猪瘦肉15克。准备时间10到20分钟，制作时间10分钟内，粉丝泡好，材料准备好，辣椒切丁，油烧热，放入豆瓣酱翻炒，加入肉末翻炒至肉变色，加入焖过粉丝的水，加入泡好阶段的粉丝，大火烧，汤汁快干时加入辣椒丁，出锅。烹饪技巧，口重的可以适当加点盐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